当地时间2013年6月3日，西班牙伊比沙岛，外媒拍摄到一组俄罗斯亿万富翁弗拉米基尔多贝宁度假的照片。照片中的女子并不是他的世界超模女友黑珍珠纳奥米坎贝尔，而是中国内地女模特罗子林。当天两人除了穿着比基尼缠绵之外，换装后更亲密热吻。外媒称纳奥米坎贝尔似乎已经被弗拉基米尔多罗宁抛弃，而打败他的正是中国模特罗子林。酷六娱乐余文苏弟整理报道。